好，现在我们趁着还有点时间，我们跟大家介绍一下，还没有跟大家介绍过哈，那个我们我的小船的配置啦，因为每个人的配置不一样哦，自己好用就好，所以说稍微跟大家介绍一下，然后大家做的时候呢，心里可以有个底哦。好，来，我们现在开始讲了哦。这个从前面好了，这个油箱哦，很多人油箱刚开的时候，这个空气钮哦没有转开，然后引擎熄火哦，会忘掉啊。有时候它滑一跑，它也会自己掉下去，然后会让油抽不上来。所以说呢，这个引擎怪的时候，油门怪的时候，自己要寻一下。然后这个就是我的一些预备工具哈，这个前面放这些东西。然后呢，这一个是我放一些槟榔、香烟、对讲机、手机的地方哈。然后这个是我的铅盒，好线盒。然后这个是我的零件盒，好，这个都和你自己手势去设定了哈，没有硬性规定。然后这个是我的高级豪华旋转座椅哈，高级豪华旋转座椅。然后这个是我之前介绍我做的冰箱哈，这个重量1公斤左右吧，这个冰箱大概1公斤左右吧，就这样，哦就这样。然后这个冰箱是顺便当椅子用哈，顺便当椅子用。然后这个干座就不用多介绍了哈，干座就不用多介绍。然后注意一点就是说，我们油门线拉出来的时候，我们尽量不要往旁边拉往旁边拉，尽量不要去往中间小踩到什么，到时候弄断了一条也是蛮贵的，而且你油门线断掉的话没救没救。在海上你就没救然后尤其是这颗胖脯，千万注意要往旁边放好这个胖脯一踩就破然后大概就是这样那我们拉网顺便介绍一下好了，我们拉网就这么短一只就这么短一只，这个要自己做了这个要自己做，因为我们海上用不着那么长，我最多就是拉一节出来而已最多就是这样子，那一般的话根本用不到下面，用不到2节啊，都是1节而已，就1节而已。那海上呢，我杆子一定用，我觉得能钓然后最便宜的，这个东西一只1000块的东西，就这样，大致上就这样，整艘船的配置大概就这样。然后这个火桶都应该不用介绍了吧？好，大概就这样了我会准备一个大钩，因为这次我来这里不会准备船锚，因为我来这边都是钓敲底的那要不然的话就是钓浮标、打螺、钓螺，所以说呢，我不会去，怎么说？我不会用到船锚所以说船锚就没带因为这个钩子是基本上鱼不咬的时候休息的时候去勾着浮棚，然后休息的时候又再用的，不然真的在钓的时候，我这个船是一直在海上漂没有停下来的时候大致上就这样。那有问题呢，欢迎提问好，谢谢。